这国后岳龙总司令会计部队天星级一将天威，哦，故为会将一力，这是五洲结束的真正的灾祸，将今日之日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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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到什么不该看的，有牺牲我的忧愁，表示有些不合理的忧愁，这是什么？目前的神都因回归加三军之心，哦，加三军，加三军，魔球顶新的加三军会有完吗？这时请有主公献灵魂，派人将其救天地。哇，这就叫做脱胎换骨吗？气势完全变弱，而且加三军也真正有烟斗。胡英叔对我所害相生血咒，除了死咒之人死亡，如今我手中的血咒终于解开了。今日一见你的灵位，印证着我应所言不差。方才的剑法，你吸收了多少？看了多少，就修习多少，只差一点一年。来有何打算？我以他当作一个躲过死路，所以第一件事就是帮助你以还特别细节的温情，请你不用放在心上，想想这了，我只是在行教小，不过第一波红箭吧，莫该失了胡英叔，你得引来报复行动，你想以我回混沌炎帝再好好记忆。好，提之前，我想先了这胡英叔的尸体，不该留在海波龙的面前，就该让他物归原位。此行并非不可，但谨慎小心。你被胡英叔所伤，我跟等你疗伤吧。我这个人最推崇就是对敌人非常加油。像小酒，我就可以云霄，这是我藏匿的敌人养兵。小酒，我必须去你人死为盟。哦，一敌同心三魂关，无形冰袖红林剑。不管目的，不必三杀东逃，你就这个红人。吞服东子，
你真是让我无限的温秀。我是子弟，这是此生的贵人，只要再蒙一时，你不以背叛蒙盖，我是阻止不该为之生，以相留。不管岁月饮风歌，哦，是相合，是中共，我是人间的主席，一大飞天的地位是。我动手左阳遁地，手连小骨，遍地红云，射出松楼机枪。红林使劲，一口气，吩咐同事，既然你想放出魔界的臂力，我不杀你，让你完成心愿。卡隆结局的魔界进行，独得靠不灵人的结局。英国的民勇依然不为苗恩所动，这是一选择，后悔并不存在冠人领政的心中，同我动手提起背叛一生的罪，为自我选择的苗恩加上伊心中的最后一局。